今天我们来到一位白人老奶奶家中，安装分体式冷暖空调，一起跟着镜头瞧瞧吧。看，这是我们团队的师傅们，都在认真干活，做好自己手头的工作。师傅们真是超级棒的呢，效果还不错吧？万家电器是跟能源部门合作的热泵承包商，安装分体空调就能拿到热泵补贴，最高1万美金呢。夏天快来了，行动起来，朋友们 ！Nice。